兄姊妹，主内平安。平安。我们把圣经打到哥林多前书十五章第二十二节，林前十五章二十二节。找到了，咱们一同来读这一段经文。第十五章二十二节，耶稣为新约圣经196页，找到了，一同来开声来朗读这一段经文。一、二，在亚当里众人都死了，照样在基督里众人也都要复活。好，感谢主的恩典，我们一同来闭目，为今天所查考的在亚当里与在基督里向神祷告。亲爱的天父，救主耶稣，感谢你，感谢你带领我们在基督耶稣里面相聚，使我们今天在基督耶稣里成为圣洁，无有瑕疵，成为神的儿女。今天你将你的道显明给我们，使我们今天借着你的道得生，因为你的道就是我们生命的粮，你的道就是从天上降下的活水。今天我们能够得到你的道，是你莫大的恩典。你在基督耶稣里面早已经预定我们得救，而且要得荣耀，得冠冕，得奖赏，并且要与基督一同作王。因为你所定下的旨意没有人能拦阻，你必要将你的旨意通行在全地上。今天你照着你自己的应许所拣选的儿女一个也不失落，把今天的聚会交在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按照你自己的旨意带领今天的聚会，把弟兄姊妹的心交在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用你大能的膀臂托起我们的敬拜和侍奉，但愿弟兄姊妹的心都达到主你的面前，求你亲自在我们中间向你的百姓说话，将你的亮光显明给我们，因为你是向义人散布你的亮光的。今天我们在你面前已经成圣成义了，今天你就照着你的旨意带领今天这一点的时间，赐福众弟兄姊妹的心灵，保守我们的心灵，使我们的心常在主的爱里，使我们聆听从天上来的话，把你自己的瓦器交在你大能的手中，因为今天你必借着他的口把你的道显明在我们中间。主就求你来帮助今天的聚会，保守我们每个弟兄姊妹的心灵，使我们常在基督的爱中，除去魔鬼对你自己儿女的拦阻和搅扰，把这里的弟兄姊妹交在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亲自来带领他们的脚步，使他们能够来到主你的面前来聆听你的话。因为今天人靠着自己什么也不能做，若不是父吸引人，就没人到这里来，到这里来的主你一个也不丢弃，就求你按时分粮给你自己的教会，按照每个人所需所求的，将你天上的玛拿赐给我们，将你的活水赐给我们，把下面一下的所有的环节都交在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各诸各的赐福，你把你自己众儿女的心完全握在你大能的手中，使听的和讲的被一灵所感动，被一灵所穿戴，就求你按照你的旨意来带领今天的聚会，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感谢主的恩典。我们今天交通这个课题就是在亚当里与在基督里。首先我们要看在亚当里，这里面说众人都要怎样死，在亚当里众人都要死。在亚当里众人都要死啊，在基督里众人都要怎样？在基督里众人
都要复活。一个是都要死，一个是都要复活。在哪里就决定了他的死和活。只要他站的地方不同，他就产生不同的果效。我在亚当里，那么等待着我的都要怎样？死。在基督里呢，众人都要复活。就地点站的错了，那么他的果效就是错的；地点要对了，他的果效就是对的，就看你在哪里了。所以今天呢，我们讲一个在亚当里，一个在基督里。亚当是旧约的头，是不是啊？是。亚当是旧约的头啊。亚当是旧约的头，也就是亚当是旧约时代的人类，整个人类的头。基督是新约的头。新约，他又是福音的起头，他是律法的起头。第一个律法就颁布给亚当的，是不是啊？你可以看到，上帝颁布第一条诫命的时候，就颁布给亚当的。但上帝赐下恩典，是借着耶稣基督，所以在约翰福音说，耶稣基督是真理和恩典的起头的来源，是不是啊？所以我们今天也清楚知道你在哪里。你在亚当里，你自己可能是不会知道的。如果一个属灵的人一听你讲话就知道你在哪里，是不是啊？你在基督里说话和在亚当里说话一个一个口气，会不会是一个口气啊？不会是一个口气的，是不是啊？因为亚当是旧约的头，这旧约开头造的就是亚当，对不对？他是整个人类的头，他是整个新族类的头，他是旧族类的头。那么首先看第三点上，亚当是被造的。基督是被生的，被造与被生有什么区别？有什么区别？被造的这个东西是被造的，对不对？他是奴仆，他不是儿子。被生的是儿子，所以被造的是奴仆，被生的是儿子。为什么这里面提到在亚当里众人都死了，照样在基督耶稣里众人也都要复活？一个是死，一个是活，一个是旧约的头，一个是新约的头，一个是被造的，一个是被生的。那么这个被造的如果能够承受世界，神今天就没有必要再生下我们这群人，是不是啊？耶稣在约翰福音第三章就论到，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见神的国，人若不从水和圣灵生的就不能进神的国。耶稣基督在箴言书的第八章里提到，他已被生，他是被生的。那么今天活在被造的亚当里就一定会堕落，活在被生的基督耶稣里就一定会得胜的。我们可以通过查考圣经知道被造的和被生它区别在哪里，一个能承受产业的，一个不能承受产业的，一个把它放在安逸的环境下它照样的失去上帝所给他的恩典，
一个把它放在不安逸的环境下，它照样能胜的世界。我们先看几段经文，天上有一个被造的，神把它放在特殊的环境下，它堕落了；地上有一个被造的，神把它也放在一个特殊的环境下，它堕落了。这什么原因呢？我们先看一段经文，以赛亚书十四章，以赛亚书第十四章十二节。为什么圣经里经常强调你们常在我里面，我就常在你们里面？为什么耶稣经常讲到你们要在我里面？那么在基督耶稣里面和在亚当里面有什么区别？结果是什么？咱们今天就查看圣经。第十二节找到吗？以赛亚书第十四章十二节，旧约圣经672页，找到我们可以查这段经文。一、二，明亮之星，早晨之子啊，你何竟从天坠落？你这功败列国的，何竟被砍倒在地上？你心里曾曾说，我要升到天上，我要高举我的宝座在神众星以上，我要坐在聚会的山上，在北方的极处，我要升到高云之上，我要与至高者同等。然而你必坠落阴间，到坑中极深之处，凡看见你的都要定睛看你，留意看你，说使大的颤抖，使列国震动，使世界的如同荒野，使诚意倾覆，不释放被掳的人归家，是这个人吗？好，感谢主的恩典啊！感谢主的恩典。这段经文呢，这是个预表，是吧？明亮之星是代表在活在发光如火焰的宝石中间，所以叫明亮之星。早晨之子，早晨是最太阳最好的时候，所以叫早晨之子，也就是上帝第一次造出的天使路西法。他在天堂里，神把他安置在一个最好的地方，他堕落了。因为这里面有五个我要，第一个我要是怎样？他说我要升到天上，我要高举我的宝座在神的众星以上，我要坐在聚会的山上，在北方的极处，我要升到高云之上，我要与至高者同等。这五个我要，神造的一共天使长造了几个？三个。哪三个呢？一个是文的，一个是武的，还有一个是什么？敬拜赞美的，是不是啊？三个天使长。那么这个天使长是干什么工作的呢？干什么工作的？遮掩基督伯敬拜赞美者。美不美？美呀。那么神给他的全然美丽呀，美到什么程度？以西结书，以西结书第28章，美到什么程度了呢？我们看11节，我来读，弟兄姊妹来看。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人子啊，你为推罗王
作起哀歌，说主耶和华如此说，你无所不备。什么叫无所不备呢？你无所不备，这个天使是上帝专门设立的，敬拜赞美遮掩基督伯的，遮掩约柜的基督伯。基督伯呢，这是一个执行特殊任务的天使，执行特殊任务的天使长。在圣经中间有基督伯这三个字，有很多弟兄姊妹不知道这个基督伯到底是什么意思。他是执行特殊任务的天使，也就是遮掩约柜的基督伯，就是天使。他这个名字也特殊，所以叫基督伯。我们先看耶和华呢，就拿着推罗王来预表魔鬼，他是从什么环境下堕落的？神今天把他造好了，放在什么环境下他堕落了？那神又造了亚当，这亚当在什么环境下堕落了？神要叫我们学什么？一个被造的，把他放在最好的环境下，他也一定会堕落。一个被生的，把他放在马棚，在马槽里，他也不能堕落，他反而得胜。神要人看什么？就是被造者，他永远不能得胜。如果把他放在一个安逸的环境下，他不在被造的那个位置上，他越过了被造的位置，变成自己成为一个造物的主，甚至于被人敬拜的一个对象，那么他很快就会堕落。我们看，你无所不备是什么意思？无所不备呀，就是备是什么？啊，备是无所不备呀。上帝给他预备的齐全，就叫无所不备。他是被造的，上帝在天上的乐园上给他预备的全是发光如火焰的宝石，所有的尊贵他都有，外形长得漂亮，所以叫无所不备。在这里头形容他在天上一无所缺，是不是啊？什么叫无所不备？那么他就富有，他就无所不备。论长相，他被造的那一天就全然美丽，没有瑕疵。论他所享受的，在发光如火焰的宝石中间，所以呢，他的享受也是无所不备的，是所有的天使上所不备的，是所有天使没有人能比过他的。他的长相，他的被造的这个形象和他所有的地上所有这个天上在灵界中间所有的都超过了所有的天使。神就把他放在这样的，叫他享受。在哪儿呢？天上乐园，是不是啊？他在天上乐园中叫他尽情的享受。神把一个被造的天使长放在了天上乐园里，叫他尽情的享受，同时叫人们看到被造的天使长，无所不备的天使长，长得全然美丽的天使长，最后呢堕落了，堕落了。只要他是被造的，把他放在最好的环境下，他也会堕落。只要他被生的，把他放在马槽马棚里头，他也不会堕落，而且得胜。神让所有的人看见这个奥秘，这是个奥秘，不然的话你不知道亚当怎么堕落的，你还以为亚当比你更次，你还说亚当能堕落，我要进伊甸园里就不能堕落。你只要凭着你自己被造之身，把你放在地上乐园里照样堕落。
天上的乐园里头，那个被造的路西法堕落了；地上的乐园里，那个被造的亚当也堕落了。那么今天你去了，能不能堕落呢？能不能？你说我不能，我一定不会堕落的。我说你一定能堕落的，并且比亚当堕落的还快，信不信？好，咱们看，他现在无所不备，智慧充足，有没有智慧？有。无所不备，有智慧，智慧充足啊！这么有智慧的，怎么能堕落呢？今天很多弟兄姊妹求智慧，是不是啊？他的智慧充足，全然美丽啊，全然美丽。世界上能不能找到一个人全然美丽的？这里面说全然美丽，是不是啊？全然是什么意思啊？你看美不美？你在他身上找不到一点瑕疵，全然美丽的，美到什么程度呢？没有一点瑕疵。我们今天呢，地上神所在地上造的人呢，没有一个全然美丽的，没有一个全然美丽的。这里面说全然美丽，一点也没有瑕疵，一点没有缺欠的。神就造这么一个天使长，说放在乐园里头，叫他在这里享受，在恩典中间享受，全是上帝造好了的，叫他在那里。最后呢，他守没守住？能不能守住？守不住的。他为什么守不住呢？原因就是因为他是被造的，他被造的不应当活在什么，活在哪里？被造的不应当享受上帝所造的，给他造全然美丽的，无所不备的，不应当活在这个环境下。只要被造的活在这个环境下，他早晚有一天会堕落。只要今天你活在被造的我里头，你早晚有一天会堕落。只要你活在造物主里头，你就永远不会堕落。你信不信？为什么圣经说你常在我里面，我就常在你们里面，这人就不结果子？为什么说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就不被定罪了？到现在有人不知道什么叫在基督里，所以他，你当你讲的说在基督耶稣里不被定罪，他感觉到很稀奇的，他感觉到在基督里怎么就不被定罪了？因为在基督里是在造物主里头，所以呢不被定罪，只要在被造的亚当里就一定被定罪。你信不信？我可以给你查许多的经文叫你看，只要在亚当里你一定被定罪，只要在亚当里就是个罪人，只要在基督耶稣里就是个义人。我们称义是在基督耶稣里称义的，不在亚当里称义。有多少人天天要求在亚当里称义？亚当里就算全然美丽也必然要堕落，是不是？受造者就算是无所不备全然美丽也不耽误堕落。神让人所有的全世界的人都在看天上那一位全然美丽的，远远超过地上的人，他的美丽，他的全无所不备，远超过地上所有的人，但今天还要堕落，还能堕落。那么我们今天不能全然美丽，而且我们所有的都不是无所不备的，今天我们还想得胜吗？还想靠着被造的人得胜吗？那么今天有多少人想靠被造的人得胜的？好，往下看啊。你曾在伊甸，天上有没有伊甸？有。地上有没有伊甸？天上一个伊甸，一个被造的天使长堕落了；地上一个伊甸园，被造的亚当也堕落了。好，再往下看，神的园中，伊甸园中，是不是啊？那么天上这个园是属灵的园，地上这个伊甸园是属物质界的伊甸园。神造了这么两个乐园，
同时把被造的两个，一个是天使长，一个是亚当，人类的头，放在了被造的那个安逸的环境下。最后他俩都堕落了。下面说，佩戴各样宝石，就是红宝石，还有红碧玺、金刚石、水苍玉、红玛瑙。那么这东西呢，我们很少见过，这都是极宝贵的。碧玉，就我们可能看到过，是不是啊？还有蓝宝石、绿宝石、红玉和黄金，并有精美的骨笛在你那里。所以神所造的最好的东西放在那里，天上的乐园就得被生的才能够配承受天上的乐园，被造的不配。所以耶稣基督对十字架强盗说，今日你要同我在哪里的乐园里头。这乐园就是天上的伊甸，天上的伊甸那么就是地上伊甸的影子尸体，那么地上伊甸就是天上伊甸的影子，地上是影子，天上是尸体。所以有地上伊甸园，一定有天上的伊甸园，天上伊甸园就是神的伊甸园。那么神今天呢，把这个被造的天使长放在那个伊甸园里，他堕落了。他为什么堕落？原因是因为第一，他是被造的；第二，他是服役的。天使都是服役的灵，配不配承受神的国呢？我们看希伯来书第一章天使有没有资格承受天上伊甸园这样的资格呢？天使有没有这个资格呢？我们看第五节，第一章第五节，天使有没有这样的资格来承受天上乐园，承受这样产业的资格呢？被造的天使没有。那么亚当有没有呢？亚当有没有承受地上伊甸的资格呢？等会儿咱们查圣经就知道他有没有。如果他没有，他早晚就堕落；如果他有，他怎么也不会堕落的。找到第五节，所有的天使，神从来对哪一个说，你是我的儿子，我今日生你呢？又指着哪一个说，我要做他的父，他要做我的子。再者，神使长子到世上来的时候，就说神的使者都要拜他。神的使者要拜谁呢？拜长子。也就是说，神的使者今天必须得拜长子，只要是长子，神的使者就会拜。那么再看啊，再看第二章，还是第一章，第一章第十四节，找到吗？天使岂不都是服役的灵，奉差遣为了将要承受救恩的人效力吗？天使在干什么工作的？服役的灵。那么服役的灵，服役是什么意思呢？服役啊，什么叫服役？天使都是服役的灵，服兵役，当兵的。所以这里面说服役的灵，一是兵役嘛，打仗用的，传信息用的，是不是啊？敬拜赞美用的，遮掩。第四章，加拉太书第四章，找到吗？第六节，
第六节，你们既为儿子，神就差遣他儿子的灵进入你们的心，呼叫阿爸父。可见从此以后，你们不是奴仆，乃是什么？儿子。既是儿子，就靠着神为后嗣。第一节，第四章的第一节，我说那承受产业的虽然是全业的主人，但为孩童的时候却与奴仆毫无分别。我说那承受产业是不是儿子承受产业啊？是儿子。那么现在天使是不是儿子呢？不是。天使既不是儿子，有没有资格承受产业呢？没有资格。那么神就算把它放在乐园里头，他也会堕落的。神就算把使徒的名分给了犹大，犹大也会把它卖掉。神就算把长子的名分给以扫，以扫也会把它卖掉的。原因是因为以扫不配承受神的国，因为他是奴仆，奴仆不能承受神的家业。神曾跟亚伯拉罕应许说，你将来要得儿子。亚伯拉罕说，我已经年龄老了，年龄这么大了，难道说在我家生养的以便以谢吗？他说男子啊，我以便以谢生，是不是啊？这个以便以谢是什么？奴仆，是他买的奴仆。他买的奴仆能不能承受亚伯拉罕的产业呢？不能。那么就算夏甲生的以实玛利有没有资格承受亚伯拉罕的产业呢？亚伯拉罕预表天父，以撒预表神的儿子耶稣基督，只有耶稣基督才有资格承受神家的产业，对不对？其他的人都没有这种资格承受神家的产业。那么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今天神提到了在亚当里会这样，在基督里会那样，是不是啊？基督徒今天在哪里很关键？你在哪里很关键？你在被造的亚当里，还是在被生的基督里？为什么我要强调这个课题呢？在基督里与在亚当里，它俩区别在哪里？当你不明白的时候，就要在亚当里想要承受产业。只要你在亚当里，你永远不会承受产业，因为你在亚当里是奴才。神从旧约就一直在漠视这件事，只要在亚当里，你肯定失败；只要在亚当里，肯定这个产业不是你的。虽然地上有一个乐园，但亚当在那里先占了，但最后被别人夺了。虽然天上乐园，路易法先在那先占了，最后被别人夺的。虽然长子的名分在以扫头上了，最后以扫会自然就把长子的名分卖给雅各，对不对？这显明一件事：在先的将要在后，在后的将要在先。这就要显明这件事。谁要除去那在先的，唯有立定的在后。所以今天呢，必须在基督里。为什么我们要在基督里？神将一切丰盛都有形有体地居住在基督里，我们在基督耶稣里也得了丰盛。你若不从神影响，今天就靠着在住在你被造的亚当里，永远不能承受神的国，不能承受神的产业。因为亚当那个本体尚且不能承受伊甸园，路西法那个本体尚且不能承受乐园，天上的乐园。今天你靠着被造的肉体想要承受神的国度，永远都不可能，对不对？这是最关键的。所以儿子是承受产业的，奴仆是不能承受产业的。我们再看一段经文，还是加拉太书第四章。小的们，第四章第二十一节，你们这愿意在律法以下的人，请告诉我，你们岂没有听见律法吗？因为律法上记着亚伯拉罕有两个儿子，一个是使女生的，一个是自主之妇人生的。然而那使女所生的是按着血气生的，那自主之妇人所生的是按着应许生的。这都
都是丙方，那两个妇人就是两约，一约出于西乃山，生子为奴，乃是夏家。这夏家二字是指着阿拉伯的西乃山，与现在的耶路撒冷同类，因耶路撒冷和他的儿女都是为奴的。那在上的耶路撒冷是自主的，他是我们的母，因为经上记着，不怀孕不生养的你要欢乐，未曾经过产难的你要高声欢呼，因为有丈夫的没有丈夫的比有丈夫的儿女更多。弟兄们，我们是凭着应许做儿女，如同以撒一样。然而那按血气生的逼迫了那按圣灵生的，现在也是这样。然而经上 是怎么说的呢？是说把使女和她的儿子赶出去。使女是属血气的，她生下的儿子是不是属血气的？是的，一定是属血气的，把她赶出去。使女就是指旧约说的，凡从旧约生的都是血气生的，血气生的想要承受神的国可能不可能？不可能的。肉身生的血气生的不能承受神的国，所以呢，因为使女的儿子不可与自主之妇人的儿子一同承受产业，自主之妇人就是撒拉，撒拉就预表新约，新约生的儿女才能承受产业，旧约生的儿女不能承受产业，对不对？对。亚当是旧约是新约？旧约。旧约。我们是旧约是新约？新约。基督是旧约是新约？新约。好，再往下看，弟兄们，这样看来我们不是使女的儿女，乃是自主之妇人的儿女，是不是？是。你是自主之妇人的儿女，所以不要把你列在使女的儿女中间，对不对？好，再看啊，你看箴言书一章二三十二节，箴言书一章三十二节，什么？三十二节到三十三节，这两节经文。愚昧人被盗必杀己身，愚顽人安逸必害己命，唯有听从我的必安然居住，得享安静，不怕灾祸。这里面讲的愚昧人被盗必杀己身，愚顽人安逸必害己命。被盗的亚当活在安逸的伊甸园里行不行？行不行？被造的亚当现在在安逸的伊甸园里活着行不行？被造的路西法活在安逸的天上的乐园中行不行？相不相配？奴才在家里得赶出去，他不相配的原因是因为愚昧人被盗必杀己身，愚顽人这里面有一个安，安逸，活在安逸的地方。因为许多人都这么想过，都想过我家里要有钱有房子有汽车什么都有，我就不用上班赚钱了。这个想法好是坏？这就不变成在安逸里，变成在安逸里你就步入了谁的后尘？步入了天上路西法和地上的亚当的后尘。因为这里说愚顽人安逸必害己命，因为他是被造的，活在安逸情况下一定害己命的，一定会被盗，这样人不会长久的，是不是？所以亚当在天上，亚当在伊甸园里堕落，那么路西法在天上堕落了，原因是因为太好了，环境太好了，他活在哪里了？安逸。富不富有，被造的再美，它是一朵花，草必枯干，花必凋谢，只要它被造的再美也必要
不不，耶稣基督生在这个世上美不美？不美。耶稣长了什么形象？不好看。面容枯槁，长经忧患的，是不是啊？不是的。就是奇丑无比，没有家型美容啊，无家型美容，是不是啊？是的。耶稣基督长没长个家型？没有。有没有美容？没有美容啊，耶稣长得就是奇丑无比的，耶稣的长相竟成为犹太人的绊脚石，他并无家庭美容，他长得不好，长得不帅气，面容枯槁，瘦小枯干的这么一个人，竟成为神的儿子，就成为犹太人绊脚石，也成为许多人的绊脚石。但就这样一个上帝所在地上是吧拣选的主耶稣基督，竟成为全人类的救主。犹太人瞧不起，外邦人瞧不起，但今天却是上帝所拣选的，所宝贵的，他做了房角的头块石头。今天神在圣经里这样说，在旧约里就提到两个，天上一个，地上一个，他们俩太好了，过得太好了，太安逸了，不用自己劳动，全然是恩典，他们就活在这么样一个环境下，最后把恩典给弃绝了，从恩典中坠落了。原因是因为被造的亚当造出来那一天开始就没有经过长，亚当长没长？没有。基督生下来长没长？长。神和人对他的喜爱，他的身量都一起增长。你看这不是白写着话的，写着话的目的是告诉你，被生的是由小到大，被造的直接就是大人，对不对？被造的天使长也是大的，没有经过长，被造的亚当也是大的，没有经过长。所以呢，他把持不住上帝所给他的恩典，他守不住上帝给他的恩典，因此他一定会堕落的。所以在亚当里是被造的。第三、第四点啊，你只要在亚当里，一定会堕落，因为你活在一个被造的能堕落的亚当里头，你一定会堕落的。三。在亚当里，必多少？在基督里必得胜。亚当是失败的象征，基督是得胜的象征，在基督里必。得胜，你看哪个好？在亚当里必堕落，在基督里必得胜。因为你跟他借光了，你只要在亚当里头，你就跟亚当借光；你只要在基督里，你就跟基督借光；你只要在方舟里，你就跟方舟借光；你只要不在方舟里，在洪水里，你就跟洪水借光了，对不对？在方舟里就不被淹死，在洪水里就被淹死，拒绝进方舟就死定了。不在乎你这人做的怎么样，只在乎你在哪里，是不是啊？不在乎你这人做的，我做的好做的坏，只要你在哪里，我住在这个被造的肉体里头，我一定会堕落的。因为住在肉体里就活在安逸里，就活在被造里，你一定是堕落的对象。那么住在一个造物主里面，这位是造物的主，就是主耶稣基督，创造宇宙天地万物的主，住在他里面就一定会得胜。你不管他生在马槽里还是降生在马棚里，你不管他长得什么样，但他是造物的主。你不管那路西法长得怎么美，你别看他长得怎么美，他活在发光如火焰的宝石中间，无所不备，全然美丽，
你活在这美丽中间，你就被造者活在美丽中间，就是死路一条。那么今天你活在造物主里面，这造物主永远是得胜的，基督已经胜了这个世界，你住进基督耶稣里面，一定会胜过这个世界。胜过世界的就是我们的信心，我们不是靠着自己的血肉膀臂要胜过世界。亚当在伊甸园里都没有办法胜过魔鬼的诱惑，我们今天在这个世界上能够靠着肉体的膀臂来胜过魔鬼的诱惑吗？魔鬼就是转来转去就把你转到世界中间，你信不信？为什么今天教会里没有人了？哪去了？被魔鬼转进去了。用什么转进去的？就用世界，是不是？魔鬼曾经也用世界来诱惑耶稣基督。耶稣在旷野中间的时候，魔鬼对耶稣说什么？第一，你若是上帝的儿子，就使石头变成食物吧，这是第一。第二，万国与万国的荣华都赐给我了，只要你向我下拜，我愿意给谁就给谁，是不是？是。这是第二。第三，你要是神的儿子，就从这殿顶上跳下去了，因为神会吩咐他的使者，是不是？是。用手托着你的脚，免得你的脚碰在石头上而受伤。魔鬼会转来转去把你转进去。今天只要你活在肉体中间，魔鬼很快就把你转进去。不信你试试看。为什么今天在基督里和在亚当里这么重要？我从前讲过在基督里，但我没讲过在亚当里。在亚当里如何的堕落，亚当怎么堕落，你也是怎么堕落。你只要住在亚当里，你就一定会堕落。在亚当里众人都要死，死定了。因为在亚当里为什么会死？因为你很快就会堕落，你很快就会步入亚当的后尘的。因为只要你活在被造的肉体中间，你会想，魔鬼就会给你意念。你看咱们今天在这世上年轻轻的，不赚点能行吗？不多赚点能行吗？将来老了谁得有个过河钱呢？是不是？就把聚会都忘掉，你就不会来聚会，你不会把聚会当成一件好事，魔鬼就会给你这样的意念。将来有个病怎么办呢？没有钱了，你说有病怎么办呢？这都是魔鬼给你的意念，是，对不对？只要你住在基督耶稣里，不会有这种意念的。这种意念，因为神会在基督耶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因为你不在基督耶稣，神不保守你的心怀意念，你的心怀意念就随着魔鬼的调动而调动。你信不信？你就会心里有很多的，我老公赚那点钱能够养活我的家业吗？我也得赚点，把帮他多赚点，多赚点将来有过河钱，一旦有病了怎么办？这些意念都是魔鬼给的。但人今天呢，接受魔鬼的意念胜过接受神的话。神的话就在圣经里，不要忧虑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是不是？不要为身体忧虑穿什么，不要为生命忧虑吃什么，对不对？不用这么忧虑，这不是你的事儿。你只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就直接加给你了，不是你赚的，就加给你了。天有莫大的饥荒，以利亚也能坐在那基利西旁，等着耶和华差遣乌鸦叼饼叼肉。渴了就喝基利西的水，饿了乌鸦叼饼叼肉，保证不能让他饿着，他就能够在那地方安心等待。这就是真正上帝所要的信息，这是在基督耶稣里所建造的信息。今天有多少人都在自我里建造，随着自己那个意念走。我这样，我要不这样，我会怎么样？别人会，世人会瞧不起我的。我要有了楼房，我要有了汽车，别人一看多牛啊，是不是？这想法都不是从神来的。地上的其和其地上的物，是不是都要消灭了？地和其上的物都要消灭了，唯有主的道是永存的。彼得后书第二章里边讲得很清楚，将来必有这世界必有火把它烧掉。你所记载的是上帝要烧掉的，你在这地上抓的都是上帝要烧掉的。所以路西法在天上抓那个天上的，亚当在地上抓地上的，最后他们都失败了。
他不在恩典中间。被造的人就算把他放在恩典中间，他抓住恩典。今天教会有多少人，上帝给他恩典他不要，他自己来那转使劲，就转来转去把生命丧掉了。因为今天耶稣基督正在这个时候要把恩典赐给你，并且要叫你得生命，而许多人不能来得生命，都无法得生命，因为他里面这个构思和这个蓝图给自己生活勾画这个蓝图在这里面作怪，那没有办法使他能够承受上帝所给他的恩典。今天神把没把恩典赐给我们，赐给我们，但有的人为什么没得着，就是不平信，是不是啊？不平信，感谢主，主意不是接着我吗？有一天上帝告诉你不用接着你，不用接着你做，他就把恩典赐给你，信不信？以色列进旷野并没有做，上帝把恩典赐给他，神就叫你经历，他张手就是祝福，是不是啊？他开口就是荣耀，他张手就是祝福。以色列几百万人进旷野中间，他们没有靠着自己的劳动，上帝就给他吃的，给他喝的，给他肉，是不是？天上掉马拿，衣裳不破，鞋随着脚来长。所以神叫所有的人都看见，神是有足够恩典可以供应我们。有一天你会发现，神叫你经历，是不是？神今天告诉你不用忧虑啊，你只要先求他的国，这是应许和他的意义，这些东西地上东西都加给你了。但今天人就活在这里，所以路易法在这个伊甸园里一点一点他就生出一种欲望，这种欲望就是什么？我要，我要，就五个我要。他为什么要我要呢？当你活在安逸情况下你就我要了，你就在物质界以外，在灵界以外又我要了。神已经给他无所不备的，他还要我要，他感觉到这个荣耀还不够，他要与至高者同等，要坐在神众子之上，所以他还要想，不但要有享受，还要怎样的尊荣，叫所有人都来拜他，像拜至高的神那样拜他。当你今天活在一个被造的里面，你一点点也会出现这种现象，你就把你自己摆在这重要的位置上，把耶稣基督从重要的位置上给从你心里给挪走了，对不对？所以魔鬼今天用什么？用世界，用你眼能看见的来诱惑你，叫你一点一点从世界中间，就从进入到世界中间，叫你一点一点从基督里退出来，进到世界中间。只要你进到世界中间，那么现在他就很容易抓住你了，是不是啊？是啊。魔鬼用这种方法，所以呢，一个真正的活在安逸的环境下的人，就被造的亚当，活在安逸的一定会多的。那么亚当在伊甸园里，上帝把没把权柄赐给他？被造的权柄赐没赐给他？要叫他管理空中的鸟，是吧？地上的走兽，海里的鱼，是不是啊？是。和一切的昆虫，有没有权柄？有权柄，这权地都给亚当了，就叫亚当来管理。但亚当显得不够，所以他又开始又怎样？我也要与神同等，要知道什么叫善恶。你看看，跟天上的路西法堕落的是一模一样的。天上路西法呢，活在安逸环境下，他能要与至高者同等，就是亚当呢也要与至高者同等，也不要，凭什么不让我吃分别善恶树的果子呢？什么都给我吃了，为什么这样不给我吃呢？你就是罪人，在基督里就是义人。好，咱们看一段经文，罗马书的第五章。罗马书的第五章，在亚当里就是罪人，在基督里就是义人。你在哪里？什么叫在基督里？有许多人不知道，有许多人问的，那什么是在基督里吗？甚至有的传道人问我什么叫在基督里，你们说什么叫在基督里啊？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就不定罪了，那么在亚当里呢？
就一定是罪人，是罪人就一定被定罪，是不是？是的。所以你住在哪里很关键的，你一住在亚当里，你就有一个不知足的心；你住在基督耶稣里面，有一有十就当知足了，你就有知足的心，是不是？为什么人同样都同样进教会的，有的人生命长得就快，有的人生命长得就慢，有的人整天活在亚当？我们看这一段经文，十二节，这就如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死于是死就临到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没有律法之前，罪已经在世上，但没有律法，罪也不算罪。在亚当里，罪就算罪；在基督里，是罪也不算罪。你听明白这句话了吗？为什么会在亚当里头？要把这擦掉。十二节，这就如罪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这罪从哪来的呢？根源从亚当，是不是啊？罪是从亚当一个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只要你在亚当，你是罪人，你就借了这个罪的光，你不用给他犯一样的罪过，你就是罪人。往下看，这就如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的，于是死就临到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没有律法之前，罪已经在世上，但没有律法，罪也不算罪。然而从亚当到摩西，死就作了王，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也都在他的权下。你为什么必须得逃离被造的亚当？只要你在亚当里，你就跟亚当借了一个光。借什么光呢？借罪的光。上帝前约设立这个亚当，他是罪的代表；新约设立基督，他是义的代表；律法是刑罚的代表，恩典是赐福的代表。你住在哪里很关键，住在亚当你在旧约里头，住在基督里你就在新约里头。所以神今天就叫你知道，你只要在被造的亚当里，你就借了这个被造的光了。你只要在被造的，你就是个奴仆，你就是犯罪的人，你信不信？你就是个罪人，地地道道的罪，不用跟亚当犯一样的罪，你都在他的权下。这权是什么？是不是在他的权势下？你只要在亚当里，你就在他犯罪那个权势里头，不用跟他犯一样的罪，也都在他的什么权势下？你不用犯一样的罪，亚当犯的罪就算你犯的，因为你是亚当的代表，是亚当的继承人。是不是亚当的继承人呢？你是亚当的继承人。你在亚当里是谁的继承人？你在基督里是谁的继承人？基督的继承人。因为你是他的继承人，他所有的都是你的，他的罪就是你的罪。我在基督耶稣里，他的义就是我的义；我在亚当里，他的罪就是我的罪。你不用故意去犯罪，你就是个罪人；你也不用犯许多的罪，你就都在他的权势下，是不是啊？这个很关键的。为什么你要脱离亚当，进入到基督耶稣里？你在被造的肉体中间，你使劲想好，他也不能好。你想好，你想勾画了许多的蓝图，但一样都不能好。不是你在想，有许多人都在亚当里想。一场洪水就灭绝了全人类，所有人的思念和想法打算都破灭了，是不是？一场地震下来，所有的人都跟着亚当一样的，都受到了该受的刑罚。所以你在亚当里，你就借亚当的光，借亚当什么光？只要在这里，你是继承人，借亚当的罪光，是不是借这个罪光啊？
不见罪过，不用犯一样的罪，也能站在这个什么的权下，罪的权势下。所以有许多人他没明白这个，以为我今天没做好，改一改，明天改好了就好。你这个人还没明白救人，你还没明白呢，你离救人还远着呢，是不是啊？说我今天做错了，我好好改一改，明天做好。整个教会都不都这样改吗？他们在哪里了？肯定在哑巴。只要说我今天没做好，我今天好好改一改，改好，改做好，这人就在哪里了？你都不用说，他就在哑巴里。在基督耶稣里没有这样这种，在圣经没有这么指教你，是不是？圣经从来没这么指教你。所以呢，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死又是从罪来，于是死就临到众人，因为众人都犯了罪。这句话清不清楚？怎么犯的罪你得知道，你如何犯的罪你得知道，不用你犯罪，连那些不与亚当犯一样罪，就是不用你犯罪，你就是犯罪的人。所以我们今天给这个犯罪下一个定义，就是在亚当里犯罪的人，在基督耶稣里称是一个什么人呢？称义的人，这是犯罪的人，这是行义的人。只要在这里就是犯罪的人，连不与亚当犯一样罪过也都在他权下了。他是犯罪人，你就是犯罪分子，对不对？你是不是犯罪分子？他是犯罪的人，你住在他里面，你不是犯罪的是什么？啊？你一定是个犯罪的人呢。神今天看你在哪里头，来断定你是否是个犯罪的人。你住在被造的里头，你跟造物主有没有关系？你住在被造的里，你跟被生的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等一会儿咱们讲什么叫住在亚当里，什么叫住在基督里。你怎么知道我住在亚当里？因为圣经有话，只要把圣经话拿出，你就知道我在哪里住，对不对？如果你住在基督耶稣里边，那圣经会指示你什么样叫在基督里。你如果住在亚当里头，那圣经会直接告诉你什么叫在亚当里。因为在亚当里死在作王，因为在基督里生在作王，对不对？在亚当里罪作王，在基督耶稣里什么作王呢？义作王。我若没在基督耶稣里，那一定是罪作王，因为这里边说在他的权下，没脱离罪的权势，一定是在亚当里，不是凭信心的，一定是在亚当，对不对？还在罪上没死的，一定在亚当里，这是更淡定的。就像你感冒，你为什么都会打流鼻涕、打喷嚏？打喷嚏是你感冒的症状，你在亚当里也有症状啊，有没有？你在基督耶稣里也有症状啊，对不对？症状在什么地方，就显明出来你在哪里。我们今天每个弟兄姊妹，上帝给我们设立一个造物的主，就在基督耶稣里面，神人和好。这条件是在基督里和好，不在哪里和好？不在肉体里，不在亚当里和好。那么有人说，我这不还在肉体里面？你在肉体里是凭眼见。你说我在肉体里是凭眼见，但我今天在基督耶稣里面是凭信心，不是凭眼见。凭眼见呢，我在肉体里；凭信心呢，我在基督里。凭眼见呢，我在活着。凭信心的活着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对不对？那么你怎么凭眼见还是凭信心？最关键的就看你今天信不信主的道，你到底在哪里？你在哪里头？这个不用说，只要我们一拿圣经一衡量，就知道你在哪里了，这是跑不了的，是不是？好，再往下看啊。然而从亚当到摩西死就做了王，为什么从亚当到摩西死就做了王？
因为亚当有一条，摩西有十条，是不是的？摩西十条诫命，对不对？亚当有一条，摩西有十条，所以死就做着王，有律法死就做着王，对不对？人愿意靠律法成义的，证明在哪里？人要靠自己努力的，在哪里？人今天凭信心的住在基督耶稣里，在哪里？基督里的。你看看清楚了吗？你怎么知道我在亚当里，我还是在基督里？圣经就告诉你了，什么叫在基督里，什么叫在亚当？在基督里不定罪，在亚当里被定罪。在基督里不死了，永不灭亡了，这是耶稣应许的，是不是？我又赐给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了。在亚当里灭不灭亡？灭亡。灭亡。在基督里不灭亡了。在亚当里定不定罪？定罪。定罪。在亚当里犯不犯罪？犯罪。犯罪。在基督里犯不犯罪？不犯。在基督里定不定罪？不定。不定罪的。经文你会看吗？